是刘总吗？喂，大管家，什么事儿？那个姚叔啊，要给刑侦局造麻烦，刑侦可能有危险，你要想想办法。啊？哎，记住了啊，你千万别说我透露给你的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好，再见，再见啊。 喂，是公安局总机吗？你好，请帮我转刑侦支队办公室。喂，这里是刑侦支队办公室，您有什么事儿？您找谁？喂，我找你们刑侦军队长。刑队长去外面办事情去了，您可以打他手机。我打过他手机，关机。哦，你有什么事儿？ 可以让我转告给他吗？你帮我告诉他，他可能有很大的危险，让他一定要当心。危险？谁害他？喂，胡林，胡林！啊，出什么事儿了？刚才有个女人打电话来说，刑队有危险，有人要害刑队长。他刚刚给刑队打电话，刑队的电话又关机了。 不会吧？你好，您所拨的的确关机了。有两种可能：第一，刑队的电话确实是没电了，或者他现在所在的区域没有信号。那第二个，别说了，咱们赶快找刑队长，让刑队长避开这个危险。我马上通知大小，走。好，走。 没有搞错，就是他，有人要见你。谁呀？开车，到了就知道了。咱去哪儿啊？西郊龙湾。我可不认路啊，怎么走啊？前边路口右转。 不是有人要见我吗？谁呀？让他出来吧。实话告诉你，没人要见你。倒是有人给了钱，让我们收拾你。哎呀，说你们什么好呢？你们顶多也就个三流货色，一点都不专业。你们觉得这么干有用吗？你竟然小看我们？难道没听说过海狼组合？什么组合？ 海狼组合，海狼组合，我还真没听说过。你们有什么本事？三个人对付我一个，我还以为你们一个人可以对付三个呢。你们有什么本事？让我见识见识。真有本事，你们今天把我撂着。但我告诉你。
把我撂着，你们谁也跑不了，信不信？别他娘激我们，我们拿钱消灾，别跟我们废话。催什么催啊？就你们这点本事，拿着把破枪给自己壮胆，举了一路了，你累不累啊？还催什么本事？好啊，那咱们就试一下。今天让你看看，咱们到底有没有那个本事。今天要死的心服口服。海哥，我们海狼组合走遍天下，从来没有跟人较量过。老二、老三，走。前辈在哪里？请回答。走啊！走啊！很快我们就要进入目的地。来吧，谁先来？我来。跟我们经侦支队的试试，把他们先铐起来，带走。是，带走。鞠躬。哎，鞠躬。
全体起立。老李，大洋的家人都安排好了。哎，两个老的瘫痪在床，再也受不了这样的打击了，所以我们暂且没有告诉他们。竟和大洋夫人商量，就把灵堂设这儿了。那他爱人现在情绪怎么样？说来也怪啊，大洋在世的时候，他这哭着闹着要和大洋离婚，可他知道大洋因公殉职之后，
嗨，哥们儿，我是 Jack。杰克，你准备好了吗？你放心，我都准备好了，不用担心。我现在，在国际水域，赤狐岛离中国很近。好，你到了以后，马上通知我。没问题。太好了，哎，一定要用我们设定好的频率通话，以便让中国公安窃听到啊。你的钱准备好了吗？我可要现金。放心吧，200万，一个子不会少。一言为定。OK。Ready to make some money? Oh yeah.朱军，我是李阳。啊，老李啊。我向你报告，邢志军现在正在队里。刚才他去关心了大洋的丧事以后，把什么事都跟我说了。他情绪怎么样？周局问他的情绪吗？那让我怎么说的？老李，你去向志军传达我的命令，让他跟老宋谈完工作以后立即回家，我一会儿到他那儿去。哎，好的，我一定转达。嗯，局里已经向厅里打了报告，要追认大洋为烈士。厅里也向部里打了报告。现在你们先不要惊动二位老人。是对的，但是你们要去跟大洋的夫人解释一下。我们也只好暂且先不去他们家慰问了，好吗？好的，我一定转达。请周局放心，还有，刚才邢队特别说了，以后大洋的家就是他和我们全体干警的家，我们一定帮助大洋家度过这段最艰难的时期。请进。周局。嗯。周局。嗯。他正在跟一艘外轮联系，这艘外轮的船长叫杰克，他正驾驶着一艘汤马斯号外轮前来接应姚叔。根据各方面的数据推算，这艘汤马斯号应该是在明天上午10:40左右进入我方海域，这是我们的有关记录，请周局过目。报告张队了吗？已经报告过了，是张队让我过来向您请示，希望得到海警、武警、边防总队的协助。继续监控。是。就知道你还没睡，正好路过你这儿，上来看看。几句话，我说完就走。啊，进来，坐吧。给你倒杯茶。哎，不喝茶，喝完茶今儿晚上就别睡觉了。你哪天睡得不晚呢？你就陪我待会儿。来，姚叔明天要开溜了，这家伙从海上走，有外轮接应。这么快，我已经跟有关方面协调好了。嗯，明天那边一收网啊，你这条线肯定会有很大的反应。我明白。
你手底下谁最可靠？要绝对忠心。有韩老六。好，让他给刘总送个电话去。自己开车慢点啊。嗯，知道了。刘总，你是？我从姚叔那儿来，姚叔喊我把这个手机交给你，马上给他回个电话。是刘总吧？你稍等，姚叔要跟你说话。哎，哎呀，这是个新电话，号码无人知晓。放心吧。你呀，费那么大劲干什么？明天我要走了。是吗？我放不下你啊。你一蒸发，我反而安全。你放心走吧。越快越好。哎，经营了这么多年，真舍不得这个地方，更舍不得你呀。我也是，我永远不会忘了你这个救命恩人的。阿英啊，当年我的确是救了你，可是没把你往好路上引。我喜欢你，我按照我自己的路子来打造你。现在看来，是我害了你啊。怎么能这么说呢？只能说，咱们都穷怕了。穷了不好，日子没法过。富了再想富，难免贪得无厌。不说这些了，说了也没用。亡命天涯，听其自然吧。姚叔，我劝过你很多次，别那么悲观。你先走吧，我会尽快脱身的。到了那边，咱们好好聊，有的是时间。也许，我们要等到下辈子了。好了，再见。喂，姚叔，姚叔，姚叔，小女子不简单呐，啊，说到做到，好样的！救我父亲，救我全家，救命之恩，不能违约。你放心，啊，你要跟着我，我会好好待你。啊，那你还有什么要求吗？我只有一个要求。啊，您不能娶我。其实，我有一个未婚夫的，我只是太不想伤害他了。
我们本来都打算结婚了。我知道，就那个当兵的。嗯。按照我们的约定，这次我该去部队看他了。你去吧，取完你的处女之身，献给他。但是你以后不能嫁给他，啊？也可以不嫁给我。 以后你是我的人，什么意思？我不懂。哎，你以后就明白了。我想，你和他之间不要留什么遗憾，免得以后你怨恨我。走吧，跟我回家。 刘总，他来了。你好，刘总。恩人呢？大恩人，太感谢你了。别这么说，能在这儿相遇，就说明我们有缘分。是啊，是有缘。我还真的很佩服你啊，陈律师，冒着生命危险救我两个儿子，连我的报答都分文不收，举手之劳而已，怎么好收你这样的一份大礼呢？ 太幽默了，是。谢谢啦。哎呀，这么多山珍海味，全是我爱吃的。我就喜欢你这种性格，多吃点儿，吃顿饭你的耶稣不会怪你吧？哎，秦小姐，哎，一起坐下来吃啊。哎，我就不客气了，我还有点别的事儿，你们慢用吧。哦，你先吃着，我出去跟他说两句话。哦，好。 替我去看看姚叔，看他准备的怎么样，能早走就早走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我不放心他，身边的人只能相信你了。放心吧，我去。哎，注意点，别让别人发现了。那要是他那边已经被人监控了呢？那你就回来。 陈律师，我有个请求，那我就直说了啊。尽管说。我想聘你做我们公司的法律顾问。是吗？法律顾问这个头衔有点太大了，不过
做你的常任律师还可以，平时做点具体的工作，打打官司什么的还行。那你觉得这儿的官司好打吗？还可以，现在人们的法律意识都提高了，我们做律师的活动空间也会越来越大。不会受外界因素的影响？我们只对法律负责，对雇主负责任。不会受政治影响？刘总，这个你可以放心，我既然担任你的常任律师，以后就会一心一意的为你的利益着想。好，那咱们就算敲定了。好，我办事喜欢爽快。这个是给你的聘书，这个呢是你的年薪，先付三分之一，你看可以吗？聘书我就先收下了。那么，你可以先帮我做一件事吗？刘总，我既然担任了你的常任律师，以后有什么事情你尽管吩咐。我呢，想在国外开一家分公司，想设在温哥华，那边华人多，好做生意。嗯，我想先把我的助理钱方派过去，为了来去方便，想麻烦你先帮他办一下移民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嗯，除此之外，还有别的事情吗？先办这一件吧，其他的事儿等阿芳自己过去了，实地考察一下看看再说。好，来。这就是姚叔带领的。嗯，我们现在有严密的包抄警，只要发生特殊情况，马上行动。还有一个要注意了，安全第一。明白。据了解，姚叔手下八个人都有枪，啊，安全第一，记住了吧？记住了。好，明白。行动。好。知道了，这儿也一样。
怎么样？来人。海上。走，跟我走。哎。快快快！别动。那好，那我们今天先谈到这儿。好。那你先忙，再见，刘总。慢走。嗯。